今天有什么想法？再来要碧绿的，所以想要用一个拽一点的发色，拽一点的发色，然后再剪一个酷一点的发型。好，OK，色布帮你测一下，看什么颜色比较适合你。哦 Was it honestly the best? Cause I just wanna see the next 부지런히 지나온